北投警方获报辖区有男子失踪，追查发现他居然是被人当街给掳走。恶煞呢，不但将他的这个蒙眼绑手，而且呢就关在地下室里头，甚至勒赎280万。但是呢，勒赎不成就朝他凌虐、电击。最后警方攻坚救出了被害人，他才发现这一切原来根本是前妻教唆设下的局。警方攻坚洗车场地下室，找到被掳人勒赎的男子，即刻救援。把人给我压着，那些人给我压着。被押走凌虐的被害人，双眼遭蒙住，手也被绑住，惊魂未定。起来，警察了，这边坐，这边坐。陈姓男子吓到不断发抖，因为不久前他的前妻把他约到游艺场，没想到一走出来，他就被2名恶煞强压掳人。怎么也想不到，竟是前妻设局把他引出，再由前妻的黄姓现任男友与小弟一路从新竹押往桃园，不但告诉被害人前妻也被囚禁，甚至还致电姐姐要拿280万赌债，但被害人根本没欠钱，当然不给，他竟被蒙眼绑手，恐怖电击。男子直到被警方救出，这才发现前妻也是共犯，实施殴打、凌虐并强盗其财物，全案讯问后，以强盗、妨碍自由、伤害等罪嫌移送。押人到洗车场前，还不忘先拔走监视器。犯案手法纯熟的黄姓嫌犯与许姓小弟是四海帮海力堂成员，嚣张掳人勒赎，检方声押获准。而张姓女子想讨前段婚姻财损，却动歪脑筋设局掳人强盗，检方讯后以5万元交保。最伤心的恐怕还是前夫。记者姚立强、黄玉兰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同步还要来关心高雄基金书局出现了一位诡异的怪男。你看他假装买东西，他趁机的是贴近其他女客人，还故意用下半身去碰人家、贴人家、撞人家，真的很故意。好，监视器呢也拍下整个过程，一共2位女子都受害，还好店家很机警，报警处理，还把监视器画面 po 网，希望大家一起来抓出这个贼。下午3点多，一名男子走进书局，东张西望，发现一名女子在柜子旁拿东西，凑了过去，假装拿东西，但身体紧贴女子，还用下半身碰撞。但没想到转个弯，又看到一名妇人弯着腰挑东西，同样手法又上演，故意撞妇人臀部，过程让人不舒服。正常人应该会说不好意思，借过一下啊，就是看监视器，就真的感觉他真的是故意的。连续2名女子受害，向店员反映，原本受害女子以为男子故意用手摸，没想到居然是用下半身，超恶心的行为被店家po网，网友 keep up 大骂真的很变态，恶心傻眼，谁家的抓回去，放大他的照片30倍，抓他。一开始以为他是用手，结果调出来就不是用手啊，就是用很脏的地方，会怕啊，他就觉得很生气啊。这种人一定要报警处理啦。这间书局周边就有2所学校，让不少家长担心，就怕自己孩子也遭男子故意紧贴碰身体。还好店家机警报案，警方循线将嫌犯逮捕。将依性骚扰防治法第25条函请地检署侦办。受害女子如果当下当作没事，可能更多人受害。勇敢站出来抓色狼，现在警方抓到人，让附近居民松了一口气。记者黄顺、宋佩岑高雄报道。好，当然同步还要来关心的是白沙屯妈祖金席军绕境第3天，急走137公里，抵达了北港朝天宫。白沙屯妈祖进香呢，碰到礼拜日信徒的人数比平常更多，场面超级的壮观。带您来直击最新的现场。在仅有的喊声跟漫天彩带的迎接下，白沙屯妈祖銮轿3进3退，进入北港朝天宫主驾。北港朝天宫里里外外预估涌进超过10万名信徒，超级壮观。白沙屯妈祖飙风进香，第3天凌晨2点起驾，中途还到元长香公所来休息。这是妈祖2度前往，乡民嗨翻。超过9万名香灯脚跟着銮轿走了137公里，抵达北港。热情的居民摆摊送食，还有人自制超 Q 的看板，玉米炒饭、炒面做得栩栩如生，迎接香灯脚的到来。白沙屯妈祖旅程还在继续，但气象预报说雨要连下5天，信徒要怎么办？对鱼这样够吗？够啦，还有垃圾袋啦。垃圾袋要干嘛？垃圾袋就是套着啊。哦，就是下雨的时候。穿好
毛雨衣啊，就穿雨衣这样子，对啊，然后就进风雨无阻。信徒都已经做好雨中追妈祖的准备，但在绕境的途中也要小心，因为有1名20多岁的女子骑车跟绕境，却突然倒地，失去呼吸心跳，行李掉落的一地，幸好紧急送医后没有大碍，但让周围的信众吓了好大一跳。由韩志英、连玉斌在景城 SNG 小组云林采访报道。才传出柯文哲快筛阳性，告诉大家，立委高嘉瑜也在脸书 po 文了，他说自己快筛阳了。他表示前天开始觉得喉咙有点痒痒，不太舒服，当下快筛是阴。我又从昨天开始咳嗽，半夜咳醒了好几次，到今天早上昏昏沉沉，有点喉咙痛、头痛，然后就快筛阳了。好，当然同步还要来关心的是，最近锋面来袭，天气好也在下雨，又变得很冷。屏东恒春半岛一波的豪雨，最新的状况一起来关心。大雨来了下不停，眼看泥黄水淹马路，面积占据马路超过一半，柏油路变成水道，逢雨必淹，居民气炸了。20号气象局针对屏东地区发布大豪雨特报，清晨开始下，水淹恒春半岛，还伴随闪电打雷，水都淹到家门口，让住在人寿营区旁的民众很有感。下雨成灾的还有恒春市区，家住中正路的民众从水中捞出1大2小的土尸，自嘲是水中作乐的战利品，还有逢水必堵的水沟，结果田地全部泡水。就先客安尼呢。出管嘛不好啦，你努力先个比我较紧。我有搞快都无来处理啊。就连恒春后壁湖山坡也成为泥流瀑布，大水退去，马路上全是烂泥巴。气象局提醒，雨还是会继续下。中部、南部的降雨几率也逐渐在提高哦。气象局强调，西南季风增强，加强滞留风，宣告进入梅雨旺盛期，也让逢雨必淹的居民都不得不担心剧烈天气带来的致灾降雨，家里面恐怕又得做水灾。记者张秋华、林智慧屏东报道。台南爱文芒果也受到豪雨影响了。来看果农大喊苦哦，今年的收成恐怕芒果产量变少，只剩下30%。果农很无奈，去年芒果包了10万多颗，现在却剩不到3万颗，相当崩溃。整块爱文芒果铺在刨冰上，再淋上炼乳，酸酸甜甜，口水都快流下来。但今年要吃芒果冰，恐怕荷包会更缩水，因为店家又要涨价了。有涨得比较多，但是芒果毕竟还是玉井比较好吃。台南玉井芒果季要到了，但农民一脸无奈，因为结果期遇到雨季，今年恐怕产量被影响。看着芒果树结果没几颗，农民喊苦，芒果价格更可能跟着飙涨。去年我一包10万8千粒啦吼，我今年才3万粒尔啦。咁咪用到今年的价效？所地影响。台南玉井芒果去年外销价格1公斤100多元，但今年产量只剩30%，价格恐怕会双倍涨，1公斤飙破200元。果农国内订单不敢接，而冰店的芒果冰成本也变好高。对我们的成本来讲，当然是增加很多啊，影响很大。成本的话大概是120左右，那我们大概适度的调整，大概10块钱。玉井芒果冰已经成了在地必吃美食，但恐怕今年芒果变少，价格贵桑桑，加上疫情严重，游客不来，还有雨季灾害，农民损失，吃冰变贵，连锁效应，三方都无奈。记者赖光章 SNG 小组台南报道。水神抗菌液呢，它比较特别的是，它的成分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所以是温和不刺激，所以呢是没有残留、没有污染，一天使用很多次也不会刺激你的肌肤，小朋友、孕妇都可以用。我们可以到快点购来购买，也可以输入燕莹的推荐代码 CTI 我发好，可以有折扣哦。